好，我们再来看云林县沿海，今天凌晨刮起强风，当地居民半夜被巨大的声响吓醒，一时之间满头雾水。到了早上出门才发现，社区里面7户人家的屋顶被掀开，墙壁也倒塌了。现场的灾情看起来很像是龙卷风过境，但是因为没有人目击，是否真的是龙卷风还有待确认。小来家，住在云林四湖3条轮的居民指着已经被强风掀开的屋顶。20号凌晨1点多，云林沿海刮起强风，还下大雨。居民怀疑这些屋顶都是被龙卷风吹损坏的。惊死人安尼轰轰叫，安尼当啊关起哩啦，一下尔。啊，你是安怎精神呢？好，伊透迄个风，我当啊房啊落落来，我当啊一个随平起来。当地居民表示，20号半夜刮起强风，一开始看窗外的树木摇晃剧烈，以为只是风在吹。但一早起床后，却发现3条轮社区内总共有7户屋顶被掀翻或墙壁倒塌的情况。敢若像讲哦，像讲迄桥骹安尼啦，桥安尼啦。咱毋是3更半暝，今日才细拍，也无注意讲看讲哦，是偌大伊啦，是等到人用要搬伊啦。直内底人用要搬伊啦。当地居民表示，四湖3条轮社区总共有10多户，居民住在这里超过30年。经历多次强台都没有这次受损严重，怀疑是龙卷风所造成，但因为事发在凌晨，并没有民众目睹，目前只能等相关单位勘灾后，尽早厘清真相。记者王雄云林报道。